大家好，这次给大家带来的是最新抖音直播间场控助手直播间养号涨粉打标签必备神器，包含了场控助手和使用的教程啊。这次带来的是外面收费1281年的账号媒体机构专业直播养号工具。大家都知道，抖音直播一直是一个变现能力非常不错的行业，收入是非常高的，所以说账号就是重中之重啊，养出一个价值高的账号，后期收入就不用愁了。这次带来的这个软件可以帮助咱们快速的打标签养号起号，达到一个优质直播账号的效果啊！全自动刷直播互动，全自动打账号相关领域的标签等等，非常的全面，也是专业机构目前在用的啊。这边兴趣的话是需要用到安卓手机，这个是软件的界面，大家可以看到。如果大家想要使用这个软件来进行养号的话，可以在咱们的网站苏米66.com里面直接搜索直播间场控助手就可以找到了，也可以在咱们视频下方的说明区这个位置看到咱们的网址，大家可以复制以后点进来，进入咱们的网站，然后直接搜索直播间场控助手，就可以找到这套详细的教程。大家可以拉到文章的最底部啊，看到咱们的卡密网站，点进来以后搜索直播间场控助手就可以找到了，大家可以自行下载进行使用，实操变现。